我们再往下看啊，当前这个得到是8以后，当再次用 next，那么我们说这个值是不是对上一次 l 的整个表达式的一个返回值？那13相当于谁？这边13是不是相当于整个这个表达式的返回值？就我选中这个表达式返回值，那 z 的值多少？相当于在这边 z 对应的值是不是13？OK，那它求的是什么？x 加 y 加 z，x 是不是这个参数传递的5啊？这时候 x 是5，然后呢？大家看，y 是24，z 是13，它们几个加一起，得到结果是不是就是这个42啊？所以大家看这边输入结果是不是就是42？OK，我相信啊，大家第一次学这种加内特函数，可能觉得它很奇怪，或者说它很别扭，对吧？因为它跟我们之前所认知的函数完全不同。所以呢，大家如果经过我这个讲解还不知道这个答案为什么这个的话，建议大家先把视频暂停。然后呢，倒回去再重新的看一段这个视频，你只要跟着我的思路去听，我相信你一定能听得懂。OK，然后呢，通过这个例子，其实我们就能够了解 next 是如何执行的，然后呢，next 的参数是如何使用的，以及 l 的到底有什么样的作用。我相信呢，通过这个例子，大家对 generate 的基本语法一定都能够有一个深刻的了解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啊，大家看，比如说我们练习一下这个语法，比如说我们举一个小例子。大家经常，比如说出去玩的时候，是不是可能会玩到一个叫敲七的游戏，对吧？比如说到七或者七的倍数，哎，这个人可能就要越过去，对吧？那接下来我们就做一个这样的函数，使用 generator 做啊，然后呢就求出当前七或者七的倍数。当然，我这个函数呢，它是每次你只要调用，它就会接着上一个七的倍数，再求出下一次七的倍数。比如说第一次可能求出七，第二次呢是求出14，再调用就是21，然后呢。28，以此类推，怎么做呢？大家看，比如说我们定一个 generator 函数，比如说计时器嘛，就是 count。然后呢，比如说每一次我们从一开始数，大家看等于一，OK。然后呢，在这边大家想一想，正常情况下，比如说如果我们一桌哎围了一圈，那每一个在数的时候，相当于是不是一个无限循环转圈的去数？注意，这是一个无限循环，对吧？然后大家看，我这边写一个 while，比如说里面写一个 true。大家想一想，这时候这个 while 判断是不是会一直执行？然后大家看，比如说，如果当前你传这个参数啊，我们跟七取模，如果当前值呢是零，那这个值可能是我想要的，对吧？大家看，我这边呢，比如说第一次出来一个七的倍数，那我可能是不是要停一下，对吧？那我就输出一个 l 的，然后呢 x。那接下来，七数完以后，我当前这个值是不是还得加，对吧？大家看，这时候，然后呢，我比如说定一个 n 等于当前这样一个 count。然后呢，我输出 n 点 next。刚才我们说 next 的返回的是个对象，里面还有个值叫做 value，对不对？大家看啊，保存。当然第一次得到结果是不是七？那我再调用一下呢，大家看结果是不是就是14？再调用几次，大家看得到结果，每次是不是都是在前一个基础上又得到下一个七的倍数所定的值？大家想一想，如果没有 generator 的话，那么当前你这个会不会就是一个死循环啊？正因为有 generator 可以让我们这个函数在中间停止，所以说当前它才不是一个死循环，对吧？所以说通过这个小例子呢，我们又巩固了一下关于 generator 的一个语法的使用啊，大家一定要知道。接下来，我们看一下 generator 如何对于异步的状态进行管理呢？我们还是前面那个例子，我们通过阿贾克的请求 a、b、c 三个 JSON 文件，然后呢，它们之间是有一定的依赖关系的，对吧？先请求 a，再请求 b，再请求 c。这种操作呢，我们已经完成了2次了，对吧？第一次我们使用的是 callback heal 那种回调深渊的方式，逐层嵌套。第二次呢，我们使用 promise 也完成了这个操作。这第三次我们使用 generator，我们看如何对于我们的异步操作进行管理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找到之前我们封装好那样一个函数啊，大家看，是不是在这里面？哎，这是阿贾克函数啊，我们把它呢直接复制到当前我这个里面去，这是不是之前我们封装好的？阿贾克斯的函数。那接下来大家看啊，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比如说，我们先定一个 generator 函数，比如说叫做 gen，表示 generator 的意思。然后呢，每一次我是不是要请求一下当前这个 a 点 json 或者 b 点 json 一个文件？那怎么请求呢？大家看，我们在这边呢定一个普通的函数，比如说请求我们就叫 request。这个函数作用是这样的啊，我们可以传递一个 URL 参数。然后呢，在 request 里面，我们就可以调用阿贾克斯这个方法。接下来
把 URL 传进去。阿雅克这个方法除了 URL 以外，它是不是还对应一个 callback 这样的回调函数，对吧？那我们这个函数呢，也写在这儿。OK，这样的话基本结构我们就写完了。那大家想一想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当我们在调用这个 generate 这个函数的时候，那么我是不是应该在这里面调用 request 这个方法，然后呢，把对应的第一次要请求的 static 下面的 a.json 这个文件，这个 URL 地址传递进去，这时候这里面是不是会发送阿贾克的请求？大家想一想，当我请求完这个操作以后，我是不是希望当前这个函数状态停止？停止完成以后呢，我希望输出一下对应结果，接下来再次继续。大家想一想，这个需求如果改成 generator 应该怎么做？基本结构都搭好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建议大家现在把视频暂停，自己根据我们前面讲 generator 的语法，然后呢去尝试一下，怎么样去完成呢？这样 A、B、C 这样一个顺序的去请求这样的一个操作，大家可以自己试一试啊。大家有结果了吧？我们一起看啊，怎么写？比如说，大家看，我们还是一样定义一个方法，比如就叫获取数据吧，get data，然后呢等于当前这个方法。大家想一想，如果第一次我调用这个方法点 next 会怎么样？我们说 next 是不是执行到 l 的后面的表达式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边是不是一个异步操作？然后呢，我把这个前面写一个 l 的。大家看，这样的话，第一次调用 next，那么它是不是会进入到 request，对吧？在 request 里面是不是发送阿贾克斯请求？然后呢，比如说我们把这个结果赋给一个返回值一。OK，这是第一次。那当我进入到阿贾克斯请求完成以后，是不是会进入到这个回调函数？你接下来大家想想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我是不是应该再调用一次请求 b.json 这样一个方式，对吧？那怎么调用呢？大家看，我们在这个回调函数里面呢，调用 get data 去点 next，然后呢，把对应的 res 结果传递到这儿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刚才我们讲到 res 的参数对应的是不是 l 的后面这个表达式，它的一个返回值啊，对吧？比如说我在这边输出 res 一，保存，达成结果，代码第85行是不是顺利的输出我是 a？那如果接下来我还要请求 b 呢？那怎么办？我需要手动在这边叫 next 吗？其实不需要。大家仔细看啊，我们还有一个 l 的，然后呢再去请求当前的 static 下面的 b.json 这样一个文件。大家注意，这时候呢我得把它赋给一个 res 二，我再输出 res 二。大家仔细看哦，有没有发现就能输出 b？我们把这个都写完啊，比如说我们再有一个，我直接复制过来，我们再去请求 c，然后呢这边叫返回值三，这边再输出三，大家看结果，是不是刚好是三个异步请求？顺序就是我们要的 A、B、C。请求完 A，再请求 B，再请求 C，完全正确。我们看一下整个的执行过程啊。我相信有些同学呢，可能还没有转过来这个劲儿啊。我们看一下，首先这个阿贾克斯函数我们很熟悉了，用过好多次。第一个参数呢是一个请求的地址，第二参数呢是一个回调函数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边封装了一个 request 这样一个发送请求的这样一个方法，在方法里面呢，我们调用阿贾克斯，然后呢传入 URL 地址，并且呢这边是不是对应的是这样一个回调函数，对吧？然后呢下面我们定义一个 generate 函数。我们前面说过 generate 函数具有两个特征，第一个特征带信号，第二个特征里面具有 l 的这样的一个关键字，对吧？它都满足，所以说是一个 generate 函数。在这函数里面啊，我们是不是执行一个请求文件的这样一个异步操作，对吧？因为我们说过调用 next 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在 l 的后面就会停止？所以说，当我第一次调用 next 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向这个地址发送一个请求，对吧？请求成功，进入到这个方法。然后呢，当我下次调用 next 的时候，它这个传输的结果是不是表示的是上一个 l 的后面的一个返回值？这个我们前面一起举过例子，对吧？所以说 res 返回的是第一次 a.json 的返回值，也就是代码第85行输入结果。然后当它调用 next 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又执行了下一个 l 的这句话？所以说是不是又向 b.json 发送一个请求？然后呢，当它再调用 next 的时候，它是不是把这个请求结果再返回给这边？所以说在这边对应的这个值是不是就是 b 返回结果？当再次调用 request 的时候，是不是又去发送请求？请求成功以后再调用 next 的时候，是不是把上一次结果又赋给这边这个值啊？所以说你能发现它对应的结果就是当前我们想要的。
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使用 generate 这个函数，又一次去完成了我们前面那样一个操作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其实每一种异步操作的解决方案的方式都不太一样。第一次我们使用逐层回调，有个回调深渊，对不对？代码越写越深，那种情况不好。第二次呢，我们使用的是 promise 对象，然后呢，promise 对象其实可以很好的对于这种异步状态进行管理，对吧？然后对于正确也好或者错误也好，我们可以很好的去实现它。第三个异步操作解决方案就是今天我们讲的是这个 generator。我们通过 generator 这种特性啊，就是一步一步的执行，然后呢，每次执行完成以后，它就会停在这儿，对吧？这时候呢，我们是不是刚好就执行一些异步操作，然后也能够去实现当前我们这样一个需求？其实，在 ES7 里面还有一种关于异步操作的解决方案，叫做 async await。那个等到 ES7 的时候，我们再给大家去讲解。那么这些呢，就是我要讲的这样一个 generator 这样一个基本的语法，以及如何跟我们前面这样一个异步操作的例子去结合。大家课后呢也一定要多加练习，因为确实是如果第一次接触 generator 这种函数啊，会觉得有点绕，然后呢不是很好理解。大家回去呢多看几遍视频，多把这几个例子多试几遍，自然就会了。那大家课后一定要加油哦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